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边总又来了啊。那么上一期啊，我是丁刚五四的，就是弄了个房子啊，而且呢，我们的理想就是在这里打造一个农场。那这期我要做一些这个所谓的工作台，是吧？以及一些装备啊。那么要想做工作台，我们必须得知道这工作台的书籍在哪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听到一楼有声音呢，好像有丧尸。这里还不是绝对的安全啊，还是有些危险，因为我刚打了一圈。好，看看有没有丧尸，然后我进行一个小搜刮。我发现有人砸我家，这是不可能让他行的啊，那必须收拾他啊！来，砸我家是不是？妈呀，有条狗，这狗我看我怎么整啊？现在干不过，现在绝对是干不过的。那咱们往这边走吧。现在咱没有手枪啊，打狗费劲啊。来，向这边走，然后进行个搜刮吧。前期还是搜刮为主。整些小木头。木头跟石头，好嘞。哎呦，那丧尸咱就收拾他来。哎呀哈，还跟我玩大鹏展翅，直接拿下。来，先把这两个小房子给拿下，咱整个简单的啊。好。破拆，有人，1棒子，2棒子，3棒子拿下。这个是库管，他应该是库管啊，管这个仓库的，是不是？他是个库管员。哎，啥也没有啊。好，把这房子给拆了得了。OK， 就这样啊。哎，没有人，搜刮，有点饿了。搜索 ，OK， 怎么的？你也饿了？你想吃我呗？这意思啊？呵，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还歇上了呢，跟我玩时间差呢，看着没？那咱整点吃的啊！哇塞，我没什么吃的。好。把这书学，该学，艺多不压身。这有个鸡，哎呦，跑挺快啊！鸡，小鸡。好，哎呦。咱们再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搜刮。哎呦，太好了！前面这个工具店，这是我最想搜的地方啊！把工具店搜一搜。哎，搜到了子弹啊！把车拆了。一个木棒打天下。好，把这面再拿下。这里面有很多水泥呀，对，直接带走。这里很危险啊，这里会藏着很多丧尸。哎呦，跳下来了，快撤退！
来吧，吃我一锤！来了，打倒，走，跪下！哎，一个大棒子全给他撂倒啊！可以，看这里有什么好东西，咱搜一搜。什么事儿？嗯，来了，一棒子，再来一棒子，走，拜拜。我发现了，这里没好东西，咱们要收那种木头箱子，要收木头箱子，就这个地方。一棒子，不要被包围，往外带一带。好，越战越勇。没问题。这个地方敲一敲。哇，水泥现在收了很多呀。OK， 拿出棒子，有声音。好像在包围我，在上面啊，楼上有声音，看到没？下来！他并不想下来。哎，这个好啊，工作台设计图纸。哎，收，好的。下来了，他终于下来了。这摔够呛吧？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四下，有点多，五下，六下，门还被我关上了，这可不好啊！走位，小走位啊！依靠我的走位，娴熟的走位啊！小跳。注意体能，没劲儿了，蒙一个，后撤步 ，OK， 哎，得了不少好东西啊。楼上啊，一般会有鸟之类的啊，一定要小心。嗯，有狗，那是条狗。算了，咱不去招惹它。没有手枪之前，咱们打狗比较费劲啊。所以呢，就这么走，对不对？哎，非常聪明。